吓坏了。另外呢，还要来看到是已经有40多年的彰化地方法院，因为呢这个听建这个厅舍是比较老旧一点点，所以现在决定要迁建，但是这个新大楼预计要花20.4亿元，让很多民众觉得好浪费。一通开天辟地，真的好贵，这把金铲铲下代表20多亿付定了。彰化地方法院迁建工程预计在民国103年完工，而这栋地上8层楼、地下2层的新大楼，主体建筑面积大约49000多平方公尺，用的是钢骨结构，本身还是环保绿建筑，规划有生态池和公共艺术造景，但听到要花20亿，民众这么说：坚持一摆吼，有影，佮加开这条算浪费工程。用这20亿来下担咱彰化，或者低收入户，也是这囡仔营养午餐吼。建地上怪手进驻，新大楼即将动工，斥资20亿，比一比，在台南这栋巴洛克式的建筑奇美博物馆，建筑经费也是20亿。那换到中部，20亿等于1/3个台中市新市政大楼。如果是在彰化当地，20.4亿，一栋3层楼的透天厝44坪，可以买上148栋。这个经费其实主要是用在主建啊，这是建筑物的设备，那当然还包括里面的其他的相关的设备啊，法庭的布置。地院花公帑盖新大楼，强调绿建筑及生态景观造景，说是要给民众更舒适的洽空环境，但民众说现在生活大不易，公家单位盖楼动辄上亿，还没完工已经先惹争议。中讯陈孟辉彰化报道。